苹果在今天推出了 iOS 17.4的正式版。那这次的版本呢，在欧洲，尤其是欧盟的用户应该会特别有感哦，就是因为我们之前讲到过那个第三方的 App Store。但除此之外呢，这次还有新增一些其他的功能，我们今天就一起来看有哪一些新功能吧。首先，第一个要讲到的 iPhone 15的电池健康度改版，那是怎样的改版法呢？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画面上这个电池健康度，它现在是整个拉出来自己一个选单哦，它的整个界面有调整，而且还有新增一些东西。那我们直接对照着 iPhone 14 Pro 来看，就知道是差在哪里了。那这个电池健康度呢，可能大家时不时就会点进来看一下，那个最大容量有没有掉1-2%哦，然后每次有掉的时候就会非常的心痛，对不对？那这次呢，我们两个一起相比的话，还是多了一些东西，像是它最上面的这个电池健康度，现在是有一个指标哦，现在是正常嘛。那以后当我们的电池老化，它可能这边就会显示它老化啊，或是故障之类的。那再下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这个循环使用次数，它现在是直接写在上面给你看哦。iPhone 15全系列呢，都可以直接点进来看你的循环次数是多少。那这个循环使用次数的计算方式呢，再来跟大家解释一次，就是例如说你今天用20%电，然后明天用了80%的电，接着又把它充电到100%的话，这是一个循环次数。也就是说，你中间不管停在多少趴，或者是充了多少电，都是以100%为一个标准计算。但是回到这个电池健康度的部分呢，这一次 iOS 17.4它针对了 iPhone 15全系列降低了它最大容量80%的门槛。这就要稍微解释一下呢，之前 iPhone 14跟之前的系列，它的最大容量如果要降到80%的话，它要经过500次的充电循环。那这样子的估算方式也只是帮你大约预估一下你的电池健康的状态哦。那现在呢，在 iPhone 15全系列，它的最大容量要降到80%的话，它要经过1000次的充电循环。也就是说，跟以前的机型相比呢，你的 iPhone 15要达到80%的最大蓄电量，你可能要使用2倍长的时间。就是可能原本 iPhone 14用了3年达到80%的话，那可能 iPhone 15就会更长，例如说4-5年嘛。那这会影响到什么呢？其实这会影响到很多二手买卖 iPhone 的人，因为其实大家在交易 iPhone 的时候，第一件事情看的就是它的电池健康度。例如说，你今天买来一台 iPhone，它的电池健康度可能是80%甚至更低的话，你就可以预期说它的续航可能就是不好。所以呢，现在 iPhone 15这样子调整，就代表说它可能在市场上面会稍微保值一点点哦。就是大家打开这个电池健康度，发现你的 iPhone 15最大容量还可能还停在89啊、99的话呢，可能它的价格就会卖得比较好。当然，我们现在都还不知道 iPhone 15它的电池是不是真的比较厉害了，所以这一点可能还是要时间观察一下。例如说，你 iPhone 15用了2-3年，它的续航是不是还一样厉害？因为这上面这个80%现在就有点像是苹果他们说了算，但是实际上用起来是不是80%，可能就是另外一回事。好，那继续往下看呢，我们看到现在新增了制造日期跟首次使用的日期哦。那这个呢，在二手市场交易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所以大家之后如果要二手交易 iPhone 的话 ，iPhone 15就可以看一下有没有这个制造日期跟首次使用的日期哦。那最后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 iPhone 14跟之前的机型，它的最佳化电池充电还是在这个表单下面嘛，但是 iPhone 15系列它就是移到了这个电池健康度的下面，你就可以直接进来把它打开。而且呢，你进来之后还可以选择80%的上限哦，就是不要让它充到100%，这样子对电池是会比较好。好，那再下一个我们要提到的是小工具现在新增了城市数位时钟这个东西呢，其实我们之前已经介绍过了，不过呢是新增了城市的部分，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就是在新增小工具这边呢，我们去找到时钟，往后滑就会看到一个城市数位时间。大家看到它上面这个须须呢是秒数，它是会跑的。然后上面呢你就可以选择它的城市，例如说我现在把它加进来，然后呢我再按它一下就可以进来选择不同的城市咯。例如说你可能跟你男朋友远距离的话呢，就可以把它设成不同地区的时间。好，那再下一个呢，要讲到我们上次已经讲过的欧盟即将开放第三方的 App Store。那上次我介绍完之后呢，就有蛮多人问说这个东西跟之前的 App Store 到底是差在哪里？对于一般使用者来说，到底有没有差别呢？在这边跟大家统一解说呢，其实对使用者来说是没有什么很大的差别的。那最大差别其实就是在 App Store， 我们之后会有一个按钮可以切换官方的 App Store 或者是第三方的 App Store， 那就是可以下载的 App 就不一样这样子。那为什么要开放这个第三方的 App Store 呢？主要就是为了要遵守欧盟他们的数位市场法案，避免苹果他们垄断他们自己的商店，然后抽成抽太凶这样子。那虽然说对一般的使用者的差别并不大，顶多就是我们要小心下载到一些病毒啊或是诈骗等等的 App，
但是呢，其实影响比较大就是对于开发者的部分，就是包含苹果抽成方式啊，或者是他们之后的收款方式都会不一样。那所谓的收款是什么呢？就像是我们在 App 里面的订阅啊、游戏氪金等等的，其实他们收款方之后可以不用选择苹果，就是他们可以把收款的金流串到第三方的收款平台这样。那这些东西呢，苹果他们抽成方式都会改变，所以他们也很贴心的就是提供了一个成本计算机，其中其实就是非常的复杂，就是这些开发商必须要去精算一下自己的成本，要在哪一个平台上面上架会比较划算这样。而且呢，你一旦选择了其中一个平台，例如说你要在官方啊还是第三方 App 上架，你只能选其中一个，然后你选了之后呢就不能变更咯。那目前听到已经会上架第三方 App Store 的其中一个很有名的 App 叫做 Set App。那 Set App 其实本身就已经很像一个第三方 App Store， 因为我之前有用过，我觉得它上面 App 是还蛮好用的，所以它会变成第三方 App Store 里面的其中一个 App， 我也不太意外。所以如果之后呢我们有机会玩到欧盟的第三方 App 的话呢，再来跟大家报告咯。好，那在下一个 iOS 17.4的最新更新呢，就是在 App Store 你的付款记录现在有更好的统整了。就例如说我们现在点到 App Store 里面，我们去看我们的曾经的付款记录的话呢，现在这个表单上面它很清楚的把它写出来的，就是你的 App 啊、订阅记录啊、购买记录跟其他的通知等等的。因为我记得这边之前非常的混乱，就是它会把所有你没有付费跟有付费的 App 都混在一起。那现在这边呢，就是很清楚你曾经付过哪些钱，就可以马上查得到。或者你现在正在订阅啊，每个月有在固定付钱呢，你也可以直接进来查。因为过去我就曾经发生过一些悲剧，就是每个月付款，但是忘记自己有订阅的这种 App 呢，你就可以进来检查一下。那再下一个要讲到 iOS 17.4的相关消息呢，就是 Beats Solo 4耳机即将推出咯。那会这样子讲呢，其实是一个非常有名的苹果爆料网站 9to5Mac， 他们在 iOS 17.4的程式码里面发现了 Beats Solo 4的硬体规格啊、外观设计跟颜色等等的资料。他们甚至还看到了实体图片，总共有3个颜色，分别是黑色、蓝色跟粉红色。那 Solo 4的主要造型会跟去年发售的 Beats Studio Pro 的外形大致相同，它的侧边都有一个非常大的小写 B。它虽然长得差不多呢，但是这个 Solo 4它其实是一个比较入门的版本，它应该不会有主动式降噪。为什么呢？因为它的价格应该会定在6999元左右，也就是之前 Solo 3的定价。那现在 Studio Pro 的售价是12490元，就是差了快2倍。所以如果最新的这一台 Solo 4 6000多块的这一台有主动式降噪的话，就不会有人去买 Pro。所以虽然我觉得它的外形很好看，但是功能上感觉不太会有亮点。好，那再来下一个要讲到iOS 17.4的新功能，就是新的表情符号。这一次总共新增了108个新表情符号，是不是超级多的？那其实上次影片我们就已经有稍微讲到过呢，全新的表情符号只有6个，就是柠檬切片、蘑菇、断裂的链条、点头、摇头跟凤凰。剩下的呢，其实都是针对性别啊，或是肤色，或是方向性的组合。像是坐轮椅的人物呢，有不同的设计跟方向。然后之前像是跑步啊，或是走路的这些 emoji 都是往左边走嘛，现在多了往右边前进的这些 emoji 哦。再来呢，还有就是家庭成员的示意图形，因为现在家庭的组合越来越多元了，他们为了要顺应这个趋势呢，设计了不同的图示。这样，我觉得我个人是还蛮喜欢凤凰这个 emoji 的感觉，就是有点强嘛。好，那再来下一个新功能，就是行动支付不再限于 Apple Pay 了。那这个部分呢，也是针对欧盟的用户哦，就是接下来第三方的支付 App 或者银行都可以自己开发 iPhone 上面 NFC 无接触式的这种付款方法。那过程当中是完全不需要用到 Apple Pay 或者是 Wallet， 因为像台湾之前也有很多那种支付的 App， 他们都是没有办法用无接触式的支付，像台湾 Pay 啊或者是 Line Pay， 他们可能都是要用扫码的方式。那接下来在欧盟就是强制一定要开放 NFC 这个部分哦，而且在 iPhone 上面还可以更改预设的钱包 App。就是你按2下这个锁萤幕的按键呢，出来的可能就不是 Apple Pay， 而是第三方，例如说银行啊，或者是其他支付的 App。那不难看出呢，欧盟他们这个数位法案就是想要强迫苹果他们开放一些原本他们保护在自己这个生态圈里面的一些功能，一定要开放出去给第三方哦。那另外一个例子呢，就是串流游戏 App 现在也可以上交到 App Store。串流游戏它的意思就有点像是游戏版的 Spotify， 你可能点进去之后有很多不同的游戏可以选择。那其中的例子呢，像是有 Xbox Cloud Gaming 或者是 Nvidia GeForce Now， 他们原本可能都是以网站的方式在做这些串流游戏平台，那现在就是可以以 App 的形式被安装到我们的 iPhone 上面了。
好，那以上呢，差不多就是这一次所有的更新。那许多之前在 beta 版看到的功能，这一次有些都被拿掉了。例如说，我们原本预期说 Safari 会有比较大的改版啊，或者之前有一个码表的 Live Activity， 这次也被拿掉。那其实呢，17.4有开放 CarPlay 的新功能，如果大家有在自己的车上玩到的话呢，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区回报给我。另外呢，如果我有机会玩到最新版的欧盟 App Store 的话，我也会第一时间来通知大家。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喽，拜拜。